万年升为强行逆转时空，此为天道所不容。一旦天谴降下，瞬间就要化作飞灰。现在收手还来得及。我苦修万年，不为长生，只为与地球的家人团聚。妈，妹妹，还有清雪，等着我！恭送天尊。10000年了，手机终于又有信号了。等等，时空定位无法精准，距离我被害那天，竟然已经过了10年。10年一梦，如今重归地球，我当付出一切弥补家人。让他们过上好日子。总算堵住你了，我看你今天往哪儿跑！你别过来！敢欺负我妹妹小雨，找死！拆迁补偿是有标准的，你们龙虎门助纣为虐，还逼得我妈喝了农药，就不怕天打雷劈吗？小美人儿，你太天真了！这世上要真有老天爷，你让他打个雷我看看。彪哥，他打雷了！怕个屁！巧合，巧合罢了。老子没心情跟你废话，赶紧签字，然后搬家滚蛋，否则我一把火烧了你家那个破房子！你打死我也不签！我妈说了，我们要在家里等我哥回来。你那个废物哥哥失踪10年了，说不定早就死在哪个犄角旮旯，连骨头都被野狗啃光了。你胡说！我胡说？那就把你那死鬼哥哥叫出来啊！老子今天一并收拾了，让你们一家人整整齐齐。看什么看？没见过龙虎门砍人啊！对不起，大哥。是不是很失望？来的不是你哥。哥，10年了，你到底在哪里？没事，就算你真死了也不会孤单。我跟妈妈这就下来陪你。死都不签字是吧？那老子就成全你！怎么回事？光他一根头发，我让你挫骨扬灰，形神俱灭！穿越仙界10000年，我终于又见到家人了。亏欠你们的，我一定会100倍、1000倍的弥补。小雨，你长大了。哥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你没死，没死，你不知道回来，知不知道这10年我跟妈是怎么过的？哥，你在哪？对不起，哥，我不要你说对不起，我只要你活着，你好好的活着比什么都重要。放心，哥回来了，我们一家都会活得很好。那些欺负我们家的人，都会付出代价。彪哥，这小子从哪儿冒出来的？有点邪门啊！一个城中村的死鬼而已，就算从地狱里爬出来又怎么样？敢跟我们龙虎门作对，老子照样一脚把他踹下去！小子，你差点把我吓萎了，我很不爽，受死吧！小心！不知所谓。怎么回事？都愣着干什么？一起上啊！给我废了这小子！你居然是武者，这怎么可能？就是你要碰我妹妹是吧？呸！你死定了！敢跟龙虎门作对，整个江城都不会再有你的容身之处。龙虎门？没听说过。现在给我妹妹道歉。哥，虽然我不知道你怎么成了武者，但龙虎门是江城最大的地下势力，高手如云，我们平头百姓惹不起的。没事，
龙神、虎神哥都杀过不少，区区龙虎门弹指可灭。喂，陈伯，什么？龙虎门的人要把我妈扔到大街上？找死！吕洞，亏你当年跟楚浩还是同学呢，他母亲都被你们逼得喝尿成植物人了，你还把他扔在马路上，简直是明目张胆的害人！老东西，龙虎门办事儿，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干什么呢？尊老爱幼懂不懂？陈伯，你可不能冤枉我。整个江城谁不知道我吕洞最讲情义？他都失踪10年了，我还愿意借10万块给他母亲抢救。这借条上写的清清楚楚，还不了钱就拿房子抵债。现在这房子是我的，他们母女俩一直赖着不走，我能怎么办？你趁人之危，眼里还有没有王法？就是还有在这江城，我们龙虎门就是王法。今天这房子我拆定了，天王老子来了都没用。哪个不怕死的再敢跳出来，我就打断他的腿。陈伯，大家都很配合，你呢？小雨他不会同意的。放心，我手下的阿彪已经去找他了，要不了多久，他就会乖乖的回来签字搬家。你说的是这个人吧？阿彪，谁干的？就是你，害得我妈成了植物人。楚浩，你居然还活着！先借1万年，我发誓只要能回来，一定让我妈和妹妹过上好日子。可你，居然让我妈变成了植物人！该死！楚浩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们可是同学啊！就是他让妈变成这样，然后又借钱给我们当医药费，目的就是想赶我们走。都是瞎子吗？赶紧来救我啊！滚！好厉害！吕少，这小子是武者，我们踢到铁板了。我没瞎看见了，这都是误会，我就是来要债的啊！这10万块可是真金白银借给你们家的，你不能不认吧？欠你的钱，我1分不会少。明天上午我会把钱送到龙虎门。现在，滚！哥，妈是不是快不行了？傻妹妹，你哥我可是仙界帝尊，区凡俗毒药，弹指可解。有我在，咱妈绝对没事。对啊，哥你现在是武者了，那么厉害，肯定有办法的吧？小浩，你回来就好。至于你妈，就别白费力气了。她身体本来就弱，医生说虽然侥幸救了回来，但这辈子都不可能再醒。陈老头说的没错，楚浩，你能打又怎么样？你妈已经没救了，现在你只能眼睁睁的看着。妈，你醒了？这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！能把植物人救回来，楚浩失踪10年，成神仙了不成？老蔡，妈，儿子回来了，我会让你们过上好日子。那些欺负你们的人，我会让他们100倍、1000倍的付出代价。我就知道，我儿子不会有事的，老天爷终于开眼了。小雨，我们回家。好，回家。楚浩，你现在是武者了，正所谓冤家宜解不宜结。那10万块我不要了，这件事情到此为止，怎么样？我楚浩有恩必报，有债必偿。回去洗干净脖子，等着收钱吧。不是，收钱就收钱，他让我洗干净脖子是什么意思？哼，这都不懂，先还你钱，再要你命，这就叫恩怨分明。楚浩失踪10年，现在不得了了。那可不，连龙虎门都不放在眼里了。楚浩，别以为成了武者就能逆天改命，你到现在恐怕都不知道，你的下场早在你跟叶清雪在一起的时候就已经注定了。李少，大事不好了，那个楚浩他还活着。
小雨，妈的腿。当年你失踪，妈天天出去找你，大雨天也不歇着，最后被车撞断了腿。没事，我已经习惯了。妈，是我对不起你。小浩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妈没事，真的。妈，我会治好你的腿，让你重新站起来。小雨，你照顾好妈，我去就回。哥，你又想去哪儿？该不会想去找叶晴雪那个女人吧？那个女人可没你那么痴情。你失踪没多久，她就结婚了，还生了一个女儿。什么？当年，清雪的父母棒打鸳鸯，他不惜私奔也要跟我在一起。要不是我路上被泥头车撞到了，现在我们已经是夫妻了。他怎么会那么快就结婚生女？楚浩，我叶晴雪这辈子认定你了，就算是死，我也不会跟你分开。我要给你生孩子，爱我。算了，先想办法赚个20万，炼制灵丹治好妈的腿，等安顿好家里，再去找清雪问清楚。只是这次逆转时空，我作为大爹，很多手段都施展不出来，该怎么快速赚钱呢？有了！年轻人，就你这形象，还敢写天一神像4个字，连包装都不懂，真不专业。这么说，你很专业？当然，所以老夫的客户都是非富即贵的大人物。看见没？这位洛霜集团的庞总裁就是来求老夫救命的。好重的阴气。这是100万现金，只要你能治好我的病，这些钱都是你的。放心，区癌症，老夫药到病除。回去把这张符烧了，温水送服，保你一觉睡醒，癌症自消。就这么简单？简单，若不是看你与我有缘，老夫岂会耗费法力给你画符？这女人明明是撞邪，哪有什么癌症？江湖骗子随便画张符就能赚100万，也不怕有命赚没命花。啊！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是我今天刚做的检查，上面清清楚楚写着，我身体里根本就没有癌细胞，骗人骗到老娘头上，你知道后果吗？你没病，那你为什么？带走，法办。别，我错了，饶了我吧！庞总，请留步。刚收拾了一个老骗子，又来一个年轻的，怎么，你也有什么鬼画符要卖给我？我的符能治你的病。装神弄鬼，老娘根本就没病，你找错人了。你确实没病，但夜里频繁噩梦，梦里还经常出现一些不干净的东西，而且每次都精准的在寅时惊醒，没错吧？你怎么知道？没想到我堂堂仙界帝尊，竟然沦落到卖符赚钱的地步。不过没关系，只要能让妈和妹妹过上好日子，这张符就卖得值。我一眼就看出你没有癌症，而是撞了邪祟。把这张符塞到枕头下面，只需1晚，邪祟自灭。这话听着好耳熟，你该不会跟那老骗子是一伙的吧？爱要不要？要！你能说出我做噩梦的事情，道行肯定比那老骗子高多了。20万，这么便宜？我这儿有100万现金，要不都给你？我要是想赚钱，有1万种方法。这张符卖给你，不过是机缘巧合，而我又恰好需要20万罢了。这个男人看上去平平无奇，没想到还挺有原则。20万就20万，成交。但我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我不确定这符是不是真的有用，所以今天晚上你要跟我回家。
皇家号称江城3大家族之一，安保力度果然不小。可惜，我若想行凶，这些人在与不在毫无意义。早点睡吧，明天一早我拿钱走人。不是，我堂堂洛霜集团总裁，多少男人见了我都走不动道，现在让你一个陌生男人住进家里，你就这反应？你不用刻意试探我，我要真想图谋不轨，这些保镖保不住你。你怎么知道有保镖？神神秘秘的，我倒要看看你这符是不是真有用。你要不信，也可以现在撕开，自己看。看就看。果然什么都没有，我就说嘛，这世上哪有什么邪祟？竟然是真的！你真是传说中的高人啊！我堂堂仙尊，赚点钱是真不容易啊。楚大师，你那张符真是太好用了，我竟然真的一晚上都没做噩梦。你要走？有了这20万，我就能解决家里的债务，再买点药材炼丹，治好母亲的腿，剩下的正好给妹妹当学费。庞总脸色不错，邪祟已除，以后不会有事了。告辞。楚大师，你去哪儿？我开车送你啊。让吕洞出来见我。你谁呀？哼，吕少是你想见就能见的吗？吕少，有人来砸场子！楚大师，你没跟我说是来找龙虎门的麻烦，要不要我多叫点人过来？不用，小事而已。楚浩，你还真敢来我龙虎门的地盘，看来你是真不怕死啊！欠你的10万块，自己点。原来是傍上了富婆，难怪一晚上就赚了10万块。看来你昨晚很卖力啊，可惜从一开始这就不是钱的事儿。你不要钱？没错，我要你的命！黑豹，先给我打断他的2条腿！明白？小子，听说你也是个武者，那你知不知道武者分天地玄黄4个等级，而我是龙虎门的玄级高手。像你这种最低等的黄级，我一拳就能打死一个。楚大师小心！花里胡哨，这不可能！你居然是玄级高手！龙虎门黑豹可是江城赫赫有名的武道高手，竟然连楚大师一招都扛不住，他到底是什么人？什么玄级、黄级，在我面前都一样。你别过来！你刚才说这不是钱的事，所以龙虎门逼迫我妈欺负我妹妹，不只是为了拆我家的房子，还有其他目的。你休想从我嘴里问出任何信息！我堂堂龙虎门堂主，出了名的铁骨铮铮。这都是李少让我干的，因为你抢了他心爱的女人叶晴雪，他对你恨之入骨。叶晴雪，我们同学一场，我也不想对你家赶尽杀绝呀！都是李辉那个王八蛋逼我干的。李家是江城3大家族之一，我惹不起呀！这么说，10年前的那场车祸不是意外。李辉，原来害得我穿越仙界，跟家人、爱人分开整整1万年的幕后黑手就是你。如果是为了抢清雪，李辉找人撞死我，已经达到目的，何必这么多年过去，还对我妈和妹妹赶尽杀绝？你不知道，叶清雪给你生了个女儿，还拒绝了家族联姻，宁愿沦落街头也不服软。李少自然对你恨之入骨。你说什么？清雪生的是我的女儿？
妈妈，爸爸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可可好想他。爸爸在很远的地方工作，等他忙完了就会回来看你的。可可再多一点耐心，可以吗？好，可可听话，我们拉钩。好，拉钩上吊，100年不许变。没有血脉感应。你们搞错了，叶晴雪的女儿不是我的。不可能，李少不会连这种事情都搞错的。废话说完，你该上路了。你们都是瞎子吗？赶紧来救我啊！你们干什么？想要你女儿楚柯，就来李少的庄园。放开我女儿！哥哥，哥哥，哥哥！她姓楚，真是我女儿，敢把我女儿找死！10年了，宁愿带着孩子在外面吃糠咽草，也不答应家族的联姻。怎么，还想等那个废物回来？李辉，这是我们之间的事情，跟孩子无关，你快放了可可。放了他，除非你服软，否则他的命就到今天。本少用100多万的红酒来祭奠他，也算给你们叶家面子了吧？李辉，你这个疯子，连一个小孩子都不放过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很简单，穿上这身衣服进去。婚房我都已经布置好了，放心，绝不会辱没了你叶家大小姐的身份。李辉，除了联姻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只要你放了可可，我带着她远走高飞，这辈子都不出现在你面前，行吗？现在才知道求我晚了。你还不知道吧？楚浩回来了。楚浩，那家伙泥头车都搞不定他，命是真硬啊！你说什么？楚浩当年不是失踪，是你。没错，是我一手安排了10年前的那场车祸，可惜让他逃过一劫。不过没关系，他刚回来就招惹了龙虎门，这一次结果也是一样。当然，我只要一个电话就能让龙虎门放他一马，前提是你穿上嫁衣进去。李辉，你不得好死！我的耐心有限，给你10秒钟考虑。10秒钟后，你要还冥顽不灵。楚浩和柯柯就一起走。不要！我答应你，只要你放过楚浩和可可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叶晴雪，10年了，你终于服软了。真希望楚浩也在这儿，亲眼看着你下跪。楚浩，李辉，你堂堂李家大少爷，竟然玩绑架逼婚这一套，简直丢尽了我们3大家族的脸。放心，楚大师已经来了，这个王八蛋嚣张不了多久。你是？庞为双，这有你什么事儿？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。我来看好戏啊！同为3大家族，你们李家大少爷的葬礼，我庞家肯定要派人参加一下。哈哈哈哈哈！就凭那个楚浩，哼！看来他傍上了你这位庞家大小姐，活着走出了门。既然如此，他人怎么像个缩头乌龟一样躲起来，让你一个鞭讨出面平事？他已经救了可可，现在就在你后面。哈哈哈哈哈！庞大小姐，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还挺幽默？
这可是我李家的地盘，里里外外到处都是高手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一只蚊子也别想飞进。楚浩要是在我后面，本少把脑袋拧下来给你当球踢。楚浩，你是我爸爸。可可别怕，爸爸在。这小子从哪儿冒出来的？管他呢，一起上，弄死他！你声音太大，吓到我女儿了。这是楚浩，他怎么可能这么厉害？少爷当心，这小子是玄级高手。不可能，他当年被泥头车撞了，就算不死也是重伤，侥幸成为武者就算了，怎么可能在短短10年内成为玄级高手？别急，我们的账慢慢算。楚浩，你真的还活着？接下来的场面不适合小孩子看。敢动我家人，今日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好，好，好，楚浩，没想到你还有点本事，可惜在我李家面前，就算你是条过江龙，今天也要淹死在这儿。一起上，谁取了这小子的狗命，本少重赏500万！500万，一起上！楚浩小心，叶小姐别紧张，该小心的是那些人。太空，别不做梦太空，别不做梦太空，别不做梦太空，咋做梦太空，别不做梦太空，别不做梦太空，别不做梦太空，咋，别不注入黑头，做梦太空，压个电话或者抓个大飞机，总在做空，弄对面上，别犯那么别地区位，那么不地我跟别确定，那么地也给抓个太的，那你注入这不可能，你怎么可能这么强？不是我强，而是你们太弱。年轻人别太气盛。打败几个花钱雇来的打手而已，不值一提。老夫劝你见好就收，否则我会让你知道玄级高手的可怕。你跟龙虎门的那个黑豹一样，也是玄级。不错，那我劝你别出手，否则你会死。素子狂妄，竟敢瞧不起老夫，找死！袁叔可是我李家重金招揽的供奉，哈哈哈哈哈哈！30年前就是玄级高手，龙虎门的黑豹给他提鞋都不配。这一招打在钢板上都要4分5裂。楚浩，你死定了！是吗？我赌他这一招出来，他装模作样，你以为你是神仙呢？袁叔，别摆 pose， 赶紧的给我弄死这小子！袁叔，你干什么？快出手啊！少爷，这小子不知道施了什么邪术，我动不了了。什么？我说过了，他这一招打不出来。少爷快跑！他是地级高手啊！这不可能！我肯定是在做梦。10年前被我随手碾死的废物，怎么可能就成了地级高手？这不科学！仙界修炼1万年，我拼尽一切回转地球，除了家人，就是要弥补对秦雪的亏欠。所有欺负他的人都要付出血的代价。10年前安排车祸杀我，10年后绑架我女儿，逼着我老婆嫁给你。说吧，你想怎么死？楚浩，我们李家可是江城3大家族之一，你一个城春村出身的泥腿子，我不信你敢杀我！你敢动我一根头发，整个江城都不会有你的立足之地，包括你那个断了腿的老妈和妹妹，你可要想清楚了！疯子，你就是个疯子！谢清雪，你就这么看着他发疯吗？我要是死了，你们叶家也要跟着陪葬！楚浩，李家的势力遍布江城，家主李远征更是天级高手，平民百姓招惹不起的。你得为阿姨和小雨想想。是啊，楚大师，您自己肯定不怕，但为了逞一时之快，给家人惹上杀身之祸，得不偿失。你们说的很有道理。算你小子识相，那就赶紧滚吧！今天的事情我就当没发生过。但区3大家族
我不在。你怎么敢啊？楚浩，你怎么这么不听劝？废了李辉，李家不会放过你的。放心吧，我现在有能力守护家人。别说李家只是江城3大家族之一，他就是全球第1家族，只要敢伤害你们母女，我都不会放过。你刚回来，不知道李家在江城的势力，更别说……是啊，楚大师，就算是我们庞家，轻易也不敢招惹李家，更别说你就一个人，双拳难敌4手，李家真要对付你，恐怕惹到我一个仙界帝尊，该害怕的是他们才对。没事，他们若是找死，我不介意让李家彻底消失。失踪10年，楚浩到底经历了什么？怎么感觉跟以前完全不同了？可你不懂，家族给我安排的联姻根本就不是李辉，而是一个我们都惹不起的人啊！楚浩，对不起，我带着女儿等了你10年，做梦都想一家3口团聚，可我真正的联姻对象是东周郑家，李辉只是他的狗腿子罢了。我跟你相认，郑家非但不会放过你，也不会放过我们叶家。楚浩，对不起。傻瓜，该说对不起的人是我。我消失了10年，让你们孤儿寡母受了这么多苦。你放心，以后我会加倍补偿你们母女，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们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想说，可可，她不是你的女儿。郑家有5道宗师坐镇，你得罪不了，所以我只能骗你，原谅我。可他姓楚，只是巧合罢了。爸爸，可可乖，这是楚叔叔，可不能乱叫哦。对不起，老公，真的对不起。楚叔叔，楚浩，我们的事情就当没发生过吧。我先带可可回家了，你小心李家的报复。叔叔再见。好可爱的小女孩，怎么就不是楚大师你的亲生女儿呢？清雪有苦衷，我们相知多年，我对她太了解了，这么明显的谎言，怎么可能骗得了我？有劳庞总帮我做一下亲子鉴定。这是可可的头发。楚大师，你放心，我这就安排人去做亲子鉴定。如果可可真是你的亲生女儿，你打算怎么做？不管是谁逼得清雪母女不敢跟我相认，我会让她后悔生在这个世上。郑少，救我！废物！当初让你撞死楚浩，你失手了；这次让你把叶清雪送到我床上，你又失手了。知不知道，因为你，楚浩那个杂种已经抢了我的女人2次。郑少，我可都是听你的吩咐。没用的废物，坐一辈子轮椅吧。郑少，救我！楚浩，10年前让你捡了一条命，这一次你没那么好的运气了。郑少，梁博，告诉龙虎门的张龙、赵虎，郑家不允许江城有楚浩这么嚣张的人存在，我要让他死。妈，小雨，我回来了。哥，你回来了，我去给你盛饭。一点荤香都没有。小雨，哥不在的这10年，让你跟妈受苦了。哥，我不怕吃苦，现在你回来了，我们一家团圆比什么都好。放心吧，哥现在回来了，就再也不会让你们跟着吃苦受累。这里有20万，先改善一下家里的伙食，剩下的留着给妈买药，还有你的学费。哥，你哪来这么多钱？区区20万而已，哥很容易就赚到了。
原本要还给吕洞10万，不过他人还不错，竟然没要。楚浩，就是这个味道，我在仙界10000年，哪怕成就了地租之位，也忘不了的家的味道。哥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你就出去1个晚上赚了20万，你该不会去卖身了吧？小小年纪，脑子里都想些什么呢？你哥我需要做那种事儿？开个玩笑嘛。哥，你还说你没卖身，富婆都找上门来了。别闹，庞总找我有正事。楚大师，你托我买的药有消息了。您要的那些药材虽然名贵，但以我庞家的实力，轻而易举就找到了。倒是最后一种雪花根，整个江城只有何家老爷子珍藏了一支。他不愿意卖。何老爷子病入膏肓，找遍了天下名医，还是治不好。那株雪花根，他打算留着给自己续命。要炼制丹药治好妈的腿，雪花根是最重要的一味药材，必须拿下。这事简单，我跟你走一趟，治好他的病就是。刘神医，我爷爷的病情突然恶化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何老恐怕醒不过来了。什么？老爷子的5脏6腑不知为何突然快速衰竭，照这个速，最多10分钟就会生机全无，除非神仙下凡，否则……刘神医，求您大发慈悲救救我爷爷，只要能救活他，你让我干什么都行。是啊，刘神医，老爷子可是我们何家的定海神针，他要是走了，我们何家就完了。诊金涨到500万。既然你们这么有诚意，老夫就跟阎王爷比一比，把何老的命抢回来。住手！你这一针下去，此人必死无疑。哪来的毛头小子，居然质疑老夫的医术？这也是你们何家的人，今天不给老夫一个说法，休怪老夫翻脸无情。刘神医息怒，双姐，我爷爷正在生死关头，你这时候来捣什么乱？我可不是来捣乱的。这位楚大师医术通神，我特意请他来给何老爷子治病。神医这么年轻？哼，胡吹大气！学医讲究的是经验传承，这小子才多大年纪，医术都没读过几本吧？居然敢说医术通神，也不怕人笑掉大牙！难怪遍寻名医都治不好，原来不是生病，而是被人下了蛊。看什么看？不搭脉不检查，你一个乳臭未干的小子，还能凭眼睛看出何老的病灶不成？一点小问题罢了，倒是你明明没把握还给他下针，简直财迷心窍。你胡说八道！何老被寒气入侵，体内5脏6腑衰竭，我用补阳针法救他，即便他醒不过来，也能多活一些时日。那要是治不好，500万就不要了。这个不管怎么样，诊金还是要给的。行了，刘神医，在楚大师面前就别丢人现眼了。妍儿，你信我，楚大师肯定能救活你爷爷。可是刘神医的医术江城第一，阎王要人3更死，他能留人到5更，连他都没把握救，这位楚先生真的有办法？区区蛊毒，我随手可解。只要能救我爷爷，任何条件我都答应你，就算让我为奴为婢，我也毫无怨言。小姐，你倒是一片孝心，为奴为婢就算了，我救他一命，你把雪花根给我，如何？雪花根，好，我这就让人去拿。何小姐，你可千万别被这小子骗了！老夫行医数10年，从来没见过什么蛊毒，那都是小说里骗人的玩意儿。要是真有呢？哈哈哈哈哈！这小子要真能从何老体内找到蛊虫，老夫3跪9叩拜他为师，以后没有他的允许，再也不给人治病。不能，这怎么可能？
雕虫小技，也敢班门弄斧？何老的心脏里居然真有一只蛊虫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好痛！怎么样，刘神医，该给楚大师跪下拜师了吧？庞小姐说笑了，老夫我哪有那个资格呀？算你还有点自知之明。爷爷，你终于醒了，吓死我了！我没死，是楚大师救了你。楚大师，你救了我爷爷，是我们何家的大恩人。这是你要的雪花根，这卡里有500万，也请楚大师务必收下。说好的用药换命，钱就不必了。一株雪花根哪能表达我们的谢意？您还是收下这张卡吧。虽然我不知道楚大师的身份，但看看您的穿着，应该是需要钱的，万一用得上呢？是啊，楚大师，您就别客气了。何家家大业大，500万对他们来说就是洒洒水而已。既然如此，钱我收下。作为交换，下蛊害你爷爷的人一旦出现，我可以帮你们出手一次。关键时刻撕碎，我自会出现。神迹啊！多谢楚大师。是谁杀了我的噬心蛊？我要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！此地灵气充盈，正适合炼制雪灵丹。妈吃了之后，就能重新站起来了。成了！双姐，这地方那么偏僻，楚大师在里面干什么呢？不知道。楚大师是传说中的高人，他有什么吩咐，我们照做就是了，不多说，不多问。你还是我认识的那个庞家大小姐吗？那些追求者要是知道你在楚大师面前这么卑微，肯定以为你疯了。双姐，你该不会喜欢楚大师吧？如果有机会，我倒是很想爬上他的床。可惜我看出来了，他心里只有叶晴雪一个你。不是，我开玩笑的，你来真的？不对啊，明知道没机会，你还这么上赶着，连3大家族的颜面都不管了。3大家族在他面前屁都不是。你没见过楚大师出手，我怀疑，就算是武道宗师来了，他也能随手碾死。这怎么可能？信不信由你。你们何家也算是跟楚大师有了点交情，我要是你，就趁此机会，不惜一切代价与他交好，说不定何家还能再上一层楼。你干什么去？龙虎门行事向来猖狂，楚昊挑了他们的分舵，他们肯定不会善罢甘休。我已经派人去保护楚大师的家人，现在要去召集人手，随时准备跟楚大师一起杀上龙虎门。送楚大师回去的任务就交给你了。不是，你为了楚大师，竟然不惜发动庞家的力量，跟龙虎门开战不成？你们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哥单枪匹马挑了我们龙虎门一个分舵，我们老大很不高兴，让我来请你们全家去龙虎门领死。你们别过来，我哥很快就回来了。小妞性子还挺烈，可惜，除非你哥会飞，不然你就算叫破喉咙，他也来不及回来救你。敢动楚先生的家人，找死！庞家的高手，龙虎门向来跟庞家井水不犯河水，你们吃饱了撑的，来多管闲事儿。大小姐说了，楚先生是我们庞家最尊贵的客人，谁敢动他的家人，就是跟我们庞家为敌。赵虎，你再敢上前一步，后果自负！你们庞家疯了吧？就为了一个城中村的小子，要跟我们龙虎门开战？开战？你们也配？楚小姐，这些人冒犯了您，您想怎么处置他们？
庞家可是江城3大家族之一，竟然专门派人来保护我。我哥才回来1天，就有这么大的面子了。那个庞大小姐该不会想包养我哥吧？大叔，我也不知道，要不等我哥回来。好。姓庞的，给你点面子，你他妈还真把自己当回事了。今时不同往日了，真以为老子怕你们庞家？敢动我庞家的人，大叔，你居然突破到地级了！楚小姐，快跑！来不及了。3、给我上！就是你想要我妹妹的命。郑少不是说这小子很好对付，就是普通的地级高手吗？怎么会这么厉害？不说话。你这根本不是武者的手段，你到底是人是鬼？井底之蛙，我说过，再敢骚扰我家人，我灭了你们龙虎门。看来你们是一点都没放在心上。小子，你知不知道我是谁？快跑啊！废话真多。哥，你好厉害，那可是龙虎门副门主啊，跺一跺脚，整个江城都要颤3颤的。门主、副门主都一样，我说过了，有哥在，没有人能欺负我们家。我现在彻底信了。这边的事情哥来处理，你去把这个给妈吃了，她就能重新站起来了。真的？就说你可是庞家第一高手，双姐竟然派你来保护楚大师的家人，好大的魄力！什么第一高手，跟楚先生比，不过是个笑话罢了。对不起，都是我们无能，没能保护好楚小姐。就说无需道歉，庞总的心意我心领了。你的手不碍事儿，废了一只手而已。习武之人，总逃不了这种下场的。我的意思是，你的手我能治。楚浩，老子承认你确实有点邪门，但这老家伙中了我10成功力的一拳，整条手臂的经脉都被轰碎了。你就算是神仙转世，也不可能救得回来。神了！我感觉这只手的力道比以前更强了。这不可能！经脉尽碎，胳膊废的不能再废，就算是华佗在世都无能为力，怎么可能一下子就好了？你们龙虎门孤陋寡闻，楚大师的手段超出你们的想象。楚先生再造之恩，没齿难忘。从今往后，我这条命就是楚先生的，刀山火海，万死不辞。
你护我家人，这份情我记着，日后自有回报。惭愧，都是大小姐的吩咐。这就是双姐想要的吧？不惜一切代价结交楚大师，庞家难不成真要起飞了？你想干什么？我警告你，我们门主可是天级高手，整个江城排名前3的存在。就算你有点邪门的手段，在他面前也不过是蝼蚁罢了。2，小子，我警告你别太嚣张，你再厉害也就一个人，跟我们龙虎门作对，你们全家都不会有好日子过。尤其是你那个断了腿的老娘，信不信我们让她连轮椅都没得坐？哥，你快看，妈的腿好了，真的好了。小浩，好了，断了10年的腿，居然就这么站起来了！我到底招惹了一个什么样的怪物啊？大师饶命，都是小的猪油蒙了心，求您大人有大量，把我当个屁放了吧！你们门主在哪儿？家是整个东周的巨无霸，所以郑少的事情我绝对不能透露，不然我全家都得死。门主，只能对不住你了。楚大师啊，我们门主对我有救命之恩，更是我的手足兄弟啊。他现在就在乐亭酒吧，等着我带好消息回去呢。楚大师，您要是想去找他，我可以给您带路。哼。妈，小雨，你们先回家，我去灭了龙虎门，就回来吃饭。楚大师，双姐已经去召集人手了，我现在就打电话给爷爷，让何家也派高手过来。不如稍等一下，我们陪您一起去龙虎门。小事一桩，不用那么麻烦。好快的速度！九叔，你觉得楚大师的实力是不是已经达到了武道宗师的层次？武道宗师，就算是宗师也不可能瞬间治好我的这条胳膊，这是传说中的神仙手段啊！神仙手段？喂，爷爷，立刻召集家族所有的高手，20分钟内赶到乐亭酒吧。这是我们何家千载难逢的机会，绝对不能错过。不怕贼偷，就怕贼惦记。龙虎门3番2次上门挑衅，还想对妈和小雨下手。既然如此，我今天就以雷霆手段灭了你龙虎门，一劳永逸。今天酒吧不营业，回去吧。我不是来喝酒的。那就是想加入龙虎门？看你这身衣服，起码穿10几年了吧？听姐一句劝，再穷再苦也别加入黑帮，没前途的。你是龙虎门的人，把送上门来的小弟往外赶。一入江湖，身不由己，都以为进了龙虎门能出人头地，可是没背景没靠山，哪轮得着你上位？最后的结果就是一辈子给人当打手，非死即残。我进龙虎门才3年，除了这一身伤，什么都没落下。我看你跟我当初很像，好心劝你一句，回去找个正经工作，不比打打杀杀的强。没想到江湖之中还有你这样的性情中人。你，不过我也不是来加入龙虎门的。不识好人心。那你来龙虎门干什么？总不能是找我们门主吃饭吧？我是来灭龙虎门的。开什么国际玩笑？龙虎门可是江城第1的地下势力，门主是天级高手不说，麾下还有4大金刚，你得多缺心眼儿才敢来。龙虎门门主何在？出来受死！不是，你来真的？龙虎门门主何在？出来受死！楚浩那小子来了！呸！你手下的赵虎真是废物，
郑家苦心积虑扶持龙虎门，还帮你们突破修为，你们连一个城中村的泥腿子都收拾不了。放心，一切尽在掌握。什么意思？赵虎是地级高手，楚浩也是，他跟赵虎打了一场，还能剩几成功力？现在送上门来，不过是自己找死罢了。再帮我倒杯酒，我去拧断他的脖子，回来接着喝。少爷，姓楚的小子有点邪门，张龙该不会失手吧？你小子真是疯了！知不知道门主和四大金刚都在里面，随便一个人就能碾死你！你心地不错，待会儿记得离远一点，免得被误伤。疯子！我长这么大就没见过你这样的疯子！算了，等会儿门主出来，我想办法给你求情吧。我在龙虎门混了3年，多少有点面子。楚浩，门主，这小子吃错药了，脑子有点不正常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就放他一马吧。臭娘们儿，你一个底层打手，轮得着你教我做事？呸！等老子收拾了这个姓楚的，再来好好炮制你！哼，入门3年，连根手指都不给老子碰，现在见了这姓楚的一面就给他求情，真是犯贱！哈哈哈哈！嘴贱，该删。好快！不是在做梦吧？门主可是纵横江城的天级高手，竟然被这小子一巴掌扇飞了！在老子的地盘，你他妈敢打我的脸，找死！天级武者，就这？这怎么可能？我刚才也没喝几杯啊，怎么就出现幻觉了？武道宗师，你居然是武道宗师！不可能，武道宗师可是能坐镇一州的存在，整个东欧都没几个，江城怎么可能会有？你小子一定是用了什么障眼法，想唬你龙爷！不，做梦！我刚修的墙！辱我家人，还要取我性命！今日之后，世上再无龙虎门！你到底是什么人？在你面前，竟然连还手的余地都没有，这不科学！我乃仙界帝尊，是你一辈子都无法企及的存在，可惜你不够资格知道。你有1分钟的时间交代遗言。楚先生、楚大师，我错了，我给你赔礼道歉，要多少钱您随便开口，我倾家荡产也给您奉上。你不是知道错了，只是知道怕了。看来你铁了心要灭我龙虎门，你以为赢了我就胜券在手了吗？我告诉你，时代变了，蚂蚁也是能咬死大象的。哼！门主，你居然私藏枪械，这可是犯法的！
你能打怎么样？武道士又怎么样？肉体凡胎还能当子弹不成？都给我开火，把他打成筛子！小心！这不可能！只凭航气就挡住这么多子弹？哼，井底之蛙竟然把我的护身仙光当成凡俗武者的罡气。机会已经给过你了，可惜你不中用。门主，从今天开始，世上再无龙虎门。以后再让我看见你们中的任何一个靠近我的家人，这就是下场。你以为这样就能灭了我龙虎门吗？怎么，你背后还有人？我告诉你，龙虎门除了正副门主之外，还有各地分舵，加起来有上千人。除非你把他们都杀光，否则我保证你和你的家人永远也别想安生。你以为我不敢？大师，你跟张龙有仇，跟我们没关系啊！我们就是一群底层炮灰。但他确实提醒了我，龙虎门的人不少，难保不会有人再来骚扰我家人。你别过来！你心肠不坏，有没有兴趣做新任门主？整顿龙虎门的产业，带着那些小弟走正道，做正当生意。我楚浩，你这简直是痴人说梦！这娘们儿在龙虎门里毫无根基，没人没钱没靠山，就算你把她扶上门主之位，有谁会服她？大师，他说的对，我连个红棍都不是，哪有资格做门主啊？我说你行，你就行。从今天开始，我收你为记名弟子，我就是你的靠山。武道宗师的弟子，现在我的弟子要做龙虎门门主，谁赞成，谁反对？楚浩，你到底是个城中村出来的泥腿子，以为靠一点武力就能帮玉罗塔坐稳江城第一地下势力的宝座吗？没有赚钱的路子，他拿什么养活那么多兄弟？谁说他没赚钱的路子？楚大师收编龙虎门是整个江城的大喜事，我们庞家愿意无条件帮忙，特奉上一笔3个亿的工程合同，聊表心意。何家也是一样，城西那块地就交给龙虎门开发了。真的？庞总，何小姐，你们用不着这样。楚大师，您就不要推辞了，不然我可是会伤心的。是啊，楚大师，龙虎门由您掌舵，是他们天大的福气。这合作对我们双方都有好处，何乐而不为呢？既然如此，你好好干。1个月之内，我要你整编龙虎门所有的产业，光明正大的赚钱。至于那些杀人放火、放高利贷的事情，您放心，我保证碰都不碰。都看见了吧？从今天开始，愿意跟着我玉罗刹的，保证亏待不了你们。不想干的，现在也可以离开，你们自己选。你们别白日做梦了，这些可都是我一手提拔起来的龙虎门精锐，每一个都对我忠心耿耿。就算我死了，他们也不会。拜见新任门主！乖乖，2大家族全力支持，我们还混什么地下势力啊？做正当生意赚大钱不香吗？就是，管他什么张龙赵虎，从今天起，我们只听楚先生和玉罗刹的。拜见新任门主！拜见新任门主！拜见新任门主！你们叛徒！
仙界万年，即便成就了帝尊之位，我也不曾收过弟子。就是因为我心心念念想回地球跟家人团聚，没想到真回了地球，反而收了个记名弟子。老爷，请喝茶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，这什么称呼？我在书上看过，记名弟子是没有资格叫师傅的，只能叫老爷。您不喜欢？你看的都是什么书？封神演义。以后少看点杂书，多学点有用的知识。龙虎门好歹是江城第一地下势力，没点真本事，你可管不住。是老，就叫师傅吧。是师傅。楚大师，龙虎门除了张龙、赵虎，还有4个玄级高手，号称4大金刚。那些人恐怕不会轻易归顺，就算归顺了，也是心怀鬼胎，一有机会就会蠢蠢欲动。是啊，师傅，要不还是您来做这个门主吧，我怕镇不住他们。无妨，我传你一点功法便是。师傅，我虽然是武者，却是最低等的黄级，就算您传我什么旷世神功，我一时半会儿也学不会。这是传说中的隔空传功，楚大师竟然能强行帮人提升功力，这就好了。我听爷爷说过，武道宗师之上还有大宗师，只有那等传说中的境界才能有这种手段。玉姐，你感觉怎么样？提升了多少？好像天级。师傅，您就随便给我传了一点功力，我就成天级高手了。什么？我不是在做梦吧？挥手就造就了一个天级高者，这是什么神仙手段？天级武者，整个江城也只有3个，我们庞家一个都没有。我在地球上使出仙界的神通，看来是有点超纲了，一个个的都吓成这样。行了，别傻站着。这是我当年随手得来的一门凡俗武学，你好好修炼，不出3年，当能成就武道宗师，足够你镇压龙虎门了。3年就能突破宗师，这种旷世神功，东周那些大家族知道了要抢得血流成河，在楚大师这儿，竟然是随手得来的。师傅，你该不会是传说中的大宗师吧？什么宗师、大宗师，都一样。龙虎门就交给你了，有事来找我。是。这房子太小了，也老旧的厉害。妈，现在你的腿好了，我们干脆换个房子吧，不然招待朋友也不方便。呀，小好你哪来这么多钱？妈，你放心吧，我哥现在可厉害了，连龙虎门都被他打趴下了，挣个500万而已，没什么好奇怪的。楚大师，要不你们搬到我那个别墅去吧。其实我平常不住那儿，上次带你过去还是第一次。什么？哥，你跟庞总开房去了？说正事儿呢，别瞎开玩笑。庞总的好意，我心里。楚大师，双姐的别墅太豪华，阿姨可能住不习惯。刚好我在郊外有一个院子，你们要是搬过去的话，阿姨平常还能种种菜、养养花什么的。好你个何影，你什么意思？双姐，你这么激动干什么？楚大师想换房子，只准你给他提供别墅，我就不能给他提供庄园了？
那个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怎么想的。楚大师住进你家庄园，你就能近水楼台先得月了是吧？亏我把你当成好姐妹，还介绍楚大师帮你爷爷解蛊，你就是这么报答我的？楚大师可就一个，他想住哪里是他的自由。别忘了，是我先认识楚大师的，先来后到，懂不懂？什么先来后到？我只知道先下手为强。你信不信我像小时候一样揍你？来啊，谁怕谁？哥，你到底给他们吃什么迷魂药了？堂堂庞家和何家的大小姐，居然为了巴结你，跟个泼妇一样吵架。楚大师，你说到底住哪边？你们的好意我心领了，但无功不受禄，这房子我自己买就行。都怪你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就算没有我，楚大师也不会去住你的别墅。你还说？我说的是事实。九叔，什么？楚大师跟看客的亲子鉴定结果出来了？珂珂是我的女儿，对吧？楚大师，你好像对亲子鉴定结果一点也不意外。我了解清雪，她上次表现那么反常，我就已经猜到了，她肯定是有什么苦衷，才不让女儿跟我相认，所以我让你去做亲子鉴定。原来这份报告是给叶清雪看的。妈，现在家里的事情解决了，我该去把你们的儿媳妇和孙女接回家了。哥，你们在说什么啊？我有孙女了，我都不知道。师傅，张龙办公室里藏着一个老头，竟然是东周郑家的人。原来张龙赵虎去找你的麻烦，是郑旭在幕后指使的。把你刚才说的话再对我师傅说一遍。我家少爷做事向来缜密，要是张龙赵虎弄不死楚浩，他就趁着双方火喷的时候，偷偷把叶清雪掳走，离开江城。东周郑家的郑旭，你找死！叶清雪的联姻对象是东周第一豪门郑家，但她居然带着珂珂流落街头，整整10年都不低头，真是世上少有的奇女子，难怪楚大师对她念念不忘。楚大师，郑家可是雄居一州的庞然大物，势力比我们3大家族加起来都要大，还有武道宗师坐镇，您可要当心。在我面前，都一样。清雪，你害怕郑家的报复，所以才不敢让女儿认我这个爸爸。今天我会让你明白，所谓的东周郑家，在我仙界帝尊面前，屁都不是。沈老，珂珂的病情到底怎么样？你女儿是天生寒煞之症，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发病，体内寒气爆发，一次比一次厉害。若是再不根治的话，她活不过10岁。珂珂已经9岁了，那岂不是？沈老，你是东周第一神医，一定有办法的，对不对？老夫行医多年，也治好过类似病症，可以试试。但叶小姐，治疗的药物极其昂贵，你现在恐怕承受不起。那还等什么？赶紧跟我回叶家！只要你答应跟郑公子的联姻，保我叶家无恙，多少钱老爷子都给你出。都10年了，叶清雪，你挣扎了10年还不够，现在珂珂命在旦夕，你还要执迷不悟？大哥，郑旭的为人你很清楚，他会允许我跟别人的女儿活着？郑公子对你一往情深，别自欺欺人了。郑旭那样的人只喜欢自己，他不过是习惯高高在上，不甘心自己的玩具被抢走，想要夺回来，证明他比别人高贵而已。那又怎么样？郑家在东周就是巨无霸，我们惹不起。他已经给叶家下了最后通牒，这次不把你带回去，我们叶家就完了。果然，楚浩一回来，他就彻底坐不住了。楚浩，叶清雪，你还想着那个废物？难道你到现在还不明白，不管是你还是叶家，从一开始就没有别的选择？就算你不在乎家族的存亡，总要为珂珂考虑吧？郑公子要是不点头，就连沈老爷子都不敢治他的病。难道你想眼睁睁看着珂珂死吗？珂珂，好，我跟你回。清雪，开门，是我。楚浩，没想到我堂堂仙界帝尊跟老婆女儿相认，竟然也会紧张。
清雪，楚浩，你个王八蛋，居然还敢来找清雪，我弄死你！你是什么人？敢欺我妻儿，我让你魂飞魄散！你怎么会有如此实力？下去问阎王爷吧。叶少，楚浩，你干什么呢？他是我哥，你哥？我亲哥。那个，对不住，我不知道是大舅哥。谁是你大舅哥？我他妈认识你吗？忘了告诉你，楚浩可能是地级高手。什么？不好意思，我刚才说话有点大声，你别见怪。是我冲动了。不对啊，这小子是地级高手又怎样？能跟郑公子比吗？清雪，你赶紧去收拾东西，带珂珂跟我回叶家。好一个郑旭，自己不出手，竟然让清雪的家人来带他走，果然阴毒。清雪，我有话对你说。说个屁呀！楚浩，我警告你，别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清雪是肯定要嫁给郑公子的，你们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哥，你闭嘴！这张卡有500万，楚浩，你要还是个男人，就拿着这500万远走高飞，永远也别靠近我妹妹，否则别怪我们叶家对你不客气。大哥分明是在帮我试探楚浩的心意，可惜你不知道，是我拒绝跟楚浩相认。他失踪10年已经够苦了，我不能把他卷进郑家的恩怨里来。叶大少爷，你凭什么觉得郑旭比我强？这不是很明显？郑公子可是东周郑家的继承人，年纪轻轻就执掌了价值100亿的商业帝国。清雪不喜欢他。楚浩今天怎么这么直接？难道他知道珂珂是他的女儿了？那又怎么样？感情是可以培养的。再说郑公子天纵奇才，6岁习武，30岁已经是天级高手。清雪不喜欢他，不是你就只会说这句话吗？那我说点不一样的。清雪是我的爱人，从我回来的那一天起，就不会再让任何人欺负他们母女，不管是郑旭还是郑家，他们敢来，我让他们人死族灭。这小子怎么回？一个眼神而已，我竟然不敢动了。郑家的那位武道宗师也没这么显然啊，难道他比武道宗师还强？楚浩，你说的是认真的吗？海枯石烂，此事不宜。喂，我跟沈老还在旁边呢，你们两个想干什么？不好，珂珂的病又犯了。之前才检查过，明明还不到犯病的时候啊！不好，这次犯病比以前厉害100倍。照这样下去，等不到10岁生日，今天就是他的死期。什么？楚浩，对不起，珂珂她……我上次暗中检查过，珂珂身体很好，怎么会突然犯病？难道是我没注意？我没注意。这哪里是生病，分明是中毒！等等，这抵挡毒性的寒气身体，我女儿珂珂居然是仙界传说中的10大仙体之一。妈妈，珂珂别怕，妈妈在呢。不好，毒性激发了太阴仙体的寒气，必须尽快解毒。清雪放心，我能救珂珂。真的，楚浩，你还懂医术？这不是医术能解决的事情。那就是不懂医术了，不懂你瞎掺和什么？赶紧让开，耽误了救人的良机，我要你好看！沈老，现在只有你能救珂珂，赶紧出手吧！老夫也想赶紧救人，但叶小姐不回叶家，与郑公子完婚，我贸然出手，郑家不会放过我的。我给你加钱，这就不是钱的事儿，关乎我的身家性命啊！楚浩，对不起，为了珂珂我没得选，请沈老出手，我愿意跟你们回去。不用了，
可可已经没事了。楚浩，你说什么？可可根本就不是生病，而是中毒。我已经将她体内毒素驱除干净，一会儿就能醒过来了。这不可能！知道你还在这乱吹牛皮。可可明明是天生寒煞之症，这些年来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发作一次，怎么可能是中毒？寒气是寒气，中毒是中毒。年轻人说大话要负责任的。老夫治病救人一辈子，从来就没误诊过。今天除非老夫出手，叶小姐的女儿必死无疑。她要是能醒过来呢？她要是醒过来，老夫给你们下跪道歉，并且公告天下，以后再不给人治病。可可醒了，身上也不冷了。这怎么可能？你明明用了很高明的毒药，按理来说不可能被我发现，对吧？楚浩，你说什么？可可中的毒是沈老下的？不可能，沈老可是东周第一神医，治病救人功德无量，怎么可能做这种下作的事情？你们忘了，他很怕死。如果是郑旭逼他的呢？暗中给可可下毒，逼出他体内的寒气，然后假装只有自己能治好，顺理成章的把清雪带回叶家。你们打得一手好算盘啊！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还装！昨天我才给可可检查过，她根本就没生病，你们一来她就中毒了。不是你干，难道是她舅舅干的？不是我，肯定不是我啊！沈老，你赶紧给我说清楚，到底是不是你干的？我都是郑公子逼我这么干的，我也是没办法呀。真的是你！叶少、叶小姐，你们相信我，我治病救人一辈子，从来没有害过人，更不可能对一个小孩子下毒手。郑公子才是幕后黑手。王八蛋，你怎么下得了手？还差点让我做了帮凶。这个大舅哥虽然脾气冲了点，但对清雪母女倒是真心的。郑旭，我跟你不共戴天！放心吧，我回来了，他得意不了多久。叶小姐，我也是身不由己，您大人有大量，看在侃侃小姐并无大碍的份上，放过我吧。这是我耗尽毕生心血炼制的灵丹，侃侃小姐天生寒煞之症，你给她服下，说不定就能让她活过10岁生辰。真的，楚浩，你快看看。我说过了，可可根本不是什么寒煞之症，她体内的寒气是一种极其特殊的体质。我资质平庸，修炼万年都能成就仙界帝尊，可可是10大仙体之一，加上我的指点，若是踏上修仙之路，恐怕能达到前无古人的境界。不过他刚中了毒，身体有些虚弱，补一补倒也可以。这丹药药性太弱，我给他提纯一下吧。你别乱来，我这可是耗尽了无数珍稀药材，好不容易才炼制成功一颗，万一破坏了药性，那就是暴殄天物。丹成异象，这是传说中的极品丹药，这怎么可能？就这也能称得上极品，充其量给可可当糖吃罢了。楚叔叔，可可，我不是叔叔，我是爸爸。楚浩，你知道了。可可乖，爸爸喂你吃糖，吃了身体就会变好的。好甜。当然甜，我可是专门加了一点仙气，保证口味的。随手一捏丹成极品，这根本就不是武者的手段，是传说中的仙人啊！郑公子还想跟你抢女人，真是可笑。算你运气好，我们一家3口今天团聚的大喜日子，我不想见血，滚吧！多谢仙师，多谢仙师。可可，吃了糖就好好睡一觉，以后爸爸教你修炼，让你变成超人，好不好？那我就能保护妈妈不被坏人欺负啦。比这厉害多了。我们家可可以后可是要成仙的，呼风唤雨，无所不能。你跟孩子乱说什么呢？这世上哪有什么仙人？傻老婆，在你面前的就是仙人，还是仙界帝尊。咱们的女儿是太阴仙体，以后只会更强。10000年了，我终于又跟你团聚了，还多了个女儿，此生无憾了。又说傻话，你不怪我瞒着你，不让女儿跟你相认？
我又不傻，一眼就看出你有苦衷，只是你不说，我也就不逼你。今天来就是要告诉你，什么郑公子，什么东周狠甲都不用在乎，有我在，他们翻不了天。可可，以后有爸爸保护我们不会被坏人欺负了。喂，我还在这儿呢，你们都装看不见我吗？你们别忘了，我没把清雪带回去，郑公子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以他的手段和郑家的势力，你们一辈子都不得安生。关键他在幕后搞事，都不知道他在哪儿。谁说我不知道？给我一张他的照片。给，就是他。藏头露尾的鼠辈，看我怎么把你揪出来！好一个郑旭，还真是属老鼠的，一计不成就立刻远遁，竟然已经不在江城了。倒是符合郑公子的性格，他做事情向来喜欢藏在幕后。我现在修为大跌，神识只能覆盖江城范围，只能等他回来再收拾他了。放心，等他再踏进江城之日，就是他魂飞魄散之时。现在当务之急是解决可可体内的寒气。楚浩，你说可可的病不是天生寒煞之症，那是什么？是传说中的太阴仙体。10岁时体内会爆发出一股可怕的太阴之气，只要将其炼化，就能瞬间踏入筑基期，以后修行一日千里。我听不懂，但我大受震撼。我不懂你说的这些，你只要告诉我，可可会不会有危险？放心吧，到时候我会出手。不过为了万无一失，我需要炼制一枚九转圣阳丹，提升炼化太阴之气的效率。九转圣阳丹的主药是地龙草，我找人帮忙调查一下。地龙草，我这次来江城，原本是要参加一场拍卖会，里面有件拍卖物，好像就叫地龙草。就是这个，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夫。可这玩意儿起拍价就要1个亿，你有那么多钱吗？这么贵？3天后我需要1个亿，你有没有什么办法？师傅，您也太小瞧龙虎门了，好歹也是江城第一的地下势力。我再清理一些资产，拿出3个亿不成问题。好，搞定了。拍下这株地龙草，3个亿应该够了吧？应该够吧。楚浩，龙虎门怎么会这么帮你？你一句话，他们就拿出3个亿来。没什么，我把龙虎门收编了而已。什么？什么？废物！张龙、赵虎2个地级高手，居然拿不下楚浩一个泥腿子，还让他识破了沈老下的毒。那个废物失踪10年，难道成仙了不成？郑公子，要我说哪有那么麻烦？你直接把郑家的宗师请来，一巴掌就能拍死那个楚浩，为我儿李辉报仇。你以为我不想？可要是让老祖知道我为了一个女人栽了这么大跟头，他老人家第一个拍死的人是我。放心吧，楚浩那个废物再厉害，在我们郑家面前也是螳臂当车，嚣张不了多久。可他现在连龙虎门都收编了，庞家跟何家的那2个女人疯了一样的倒贴。我原本想干掉他，都吓得没敢出手。你跟你儿子李辉一样，也是废物。老祖不方便出手，不代表我请不到其他的武道宗师。这位裘大师就在江城，3天后他会参加一场拍卖会，购买一株地龙草。你去帮他把东西买了，再请他出手。不是郑公子，你不会被楚浩吓破了胆吧？连江城都不敢去了。
我那叫谋定而后动。是，谋定而后动。放心吧，只要裘大师愿意出手，那个楚浩必死无疑。到时候，我会出手灭了庞家跟何家，让你们李家独霸江城。多谢郑公子，我一定不会让您失望。郑旭，你一个被楚浩吓破胆的废物，竟然把老子当跑腿的使唤！要不是看在郑家的份上，你他妈算个屁！楚浩，他怎么会在这里？楚浩出现在这里，还带着叶清雪，难道是为了买地龙草，给他们的女儿治病？不管你想买什么，我都不会让你得逞。吩咐下去，给我调集家族全部的流动资金，有多少要多少。帅哥，不介意我坐这里吧？我去，江城还有这个级别的美女？不介意，我坐旁边就行。不好意思，这里有人了，你往旁边坐吧。又是一个绝顶美女，我今天是走了什么狗屎运？我懂，我再往旁边挪挪。大哥，你干什么呢？没事儿，地有点滑。先生，我们可以给您安排其他座位的。不用，今天就是天王老子来了，我也要坐在这里。这可是天赐良机，3个大美人坐在我旁边，总不可能都有男朋友吧？我堂堂叶家大少，风流多金，说什么也能搞定一个。这位美女，我是叶家的。师傅，这卡里有3个亿，您拿去用。3个亿！楚大师，知道您要参加这次拍卖会，这是我们庞家的一点心意，不多，就5个亿，您给个面子收了吧。5个亿不多，还要给面子才收。楚大师，这是我们何家的，也是5个亿，您要是不收，就是不把我们当自己人。小丑竟然是我自己，这3个美女居然都是楚浩的舔狗。楚浩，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楚浩，没想到你这次回来，女人缘变得这么好。这3个美女的故事，你是不是该跟我好好说说？机缘巧合罢了，有空跟你细说。庞总、何小姐，心意我领了，这些钱算我借的，过几天就还。不用，能帮上楚大师是我们的荣幸。卡你先收着，参加拍卖会的人不少，地龙草起拍价就1个亿，说不定炒到更高，待会儿竞拍用得上。10几个亿，都给我？楚大师心里果然只有叶清雪一个女人，我真的还有机会吗？爷爷说幸福靠自己争取，我可不会放弃。各位来宾，下面请出今天的第1件拍品，一块流传了上百年的玉雕，起拍价100万。才100万，这也太便宜了。开胃菜而已，没什么意思。这玉箱里面竟然藏着一块千年血玉，我现在跟清雪母女相认，也该多赚点钱，让他们过上更好的生活了。那就趁此机会捡个大漏。100万，第1件拍品就想要，做梦！我出200万。
我已经调集了家族全部的20亿流动智性。今天不管是这块玉雕还是地龙草，凡是你看上的任何东西，一样也别想买走。师傅，是李家家主李远志，他这是想给李慧报仇，截胡你看上的东西。楚浩，这个玉雕很值钱吗？应该值个10来亿吧。多少？300万，我出400万。姓楚的，一点点加价没意思，你直接报家底吧。反正不管你出多少钱，我都比你多100万。什么情况？拍卖才刚开始就杠上了？这年轻人是谁？李家家主竟然指名道色要抢他的东西。楚浩，我知道你收编了龙虎门，庞为双跟何影那2个人也能给你提供一点资金，这些加起来就是你全部的身家了吧？姓李的，你钱多的没地方花吗？哈，没错，我就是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泥腿子就是泥腿子，别以为学了点武功，找了2个有钱人就能出入上流社会，这里不是你这种人该来的地方。识相的就赶紧走。你要跟我竞价？好啊，那我出1个亿好了。疯了吧？100万的东西开价1个亿，败家也不是这么败的。你说多少？我出1个亿，你要加价就赶紧，别浪费时间，耽误后面的拍卖。笨蛋，这么容易就被我激怒？100万的东西你花1个亿买，等地龙草开始拍卖，我看你哪儿还有钱。好，既然你这么有种，这块价值100万的玉雕我就让给你了，赶紧敲锤！恭喜这位楚先生！下一件拍品地龙草，起拍价1亿。我出3个亿，这株地龙草我李家要定了，谁敢出价，就是与我李家为敌。好霸道的李家，竟然以势压人。原来他也是冲着地龙草来的。楚浩，我们怎么办？放心，地龙草是炼制9转圣阳丹的主药，关系到珂珂的太阴仙体，不管付出多大代价，我志在必得。我出3亿0100万。果然，你的目标也是地龙草，那就让你见识见识我李家的财力。我出10亿。疯了！10个亿说砸就砸，这地龙草难道是仙草不成？加100万。楚浩，你用我的方式来跟我竞价，分明是在羞辱我。我出15个亿。楚浩，你别冲动，就算动用庞总他们借的10个亿，我们也没有那么多钱。原本是没有的，现在有了。更何况，为了女儿，我可以不惜一切代价。楚大师，这玉雕真值10个亿吗？好，我信你，大不了我们还一辈子的债。放心，我知道楚先生再加100万，李家主，您还要继续加价吗？郑少说无论如何都要帮裘大师买到这株地龙草，我要是半途而废，得罪郑少不说，恐怕还要得罪一个武道宗师。我出20亿。李远志疯了，这恐怕是李家所有的流动资金，他只是不惜一切也要阻止楚大师。你就算把龙虎卖了都没这么多钱吧？庞家跟何家这2个女人帮你，可他们不是家族掌舵人，又能给你几个钱呢？不多，刚好够压你一头。楚先生再加100万。不可能，你根本拿不出那么多钱。主办方，我怀疑他虚假竞价，要求验资。此人行将就木，1月之内必死无疑。拍卖会是有规矩的，李家主叫价20亿，是因为江城李家真有这么多钱，但你一直加价，恐怕还真要展示一下你的财力。你是？陈老从中州来，正是这株地龙草的主人。中州陈家，
这株地龙草的主人居然是中州陈家的老爷子。楚浩，你小子的运气还真是不好，这次看你怎么死！陈老，您可要给我做主啊！这小子分明是在扰乱拍卖秩序。陈老，楚大师可没有胡乱加价，我以庞家的名义担保，他的账户里真有20亿资金。我们何家也是一样。大哥，我说妹妹，楚浩这小子信口开河，自己给自己麻烦，你该不会让我帮他补剩下8个亿的苦痛吧？你帮帮？帮！就算冲着我那可爱的外甥女，我也得帮你们买到这地龙草啊！拿去，记得还我。大舅哥嘴上说话难听，心肠倒是不坏。心意我领了，但钱我真有。不是，吹牛也要有个限度。就这破玉桥，100万买来都嫌贵，你还真以为它值10个亿啊？对于正常人来说，它可能只值10亿，但对某些人来说，它是无价之宝。100万的破玉签，你说它值10个亿，简直荒谬至极！哼，它要是真值那么多钱，我当着在场所有人的面把它吃了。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这是千年血玉，这是千年血玉，不可能！这明明就是个100万的破玉雕，里面怎么可能藏着千年血玉？你错了，这块血玉至少有2000年历史。2000年！哇，难怪你花1个亿也要把它买下，所以它真的价值10亿。看这些人的反应，中州陈家应该有些底。不如你来告诉他们，历经2000年而不朽，老夫闻所未闻。若是让我来开价的话，至少这个数，那就20亿吧。怎么样？现在我师父有资格继续竞价了吧？不可能，1个亿买的破玉雕，转手就卖20亿，这世上怎么会有运气这么好的人？运气？我堂堂仙界帝尊，看出玉雕内藏咸吞，简直轻而易举。既然如此，这枚血玉就作价20亿，刚好可以换老夫的那株地龙草。李家主，你还要继续加价吗？等等，你搞错了，我的意思是，除了地龙草之外，你还要再付给我20亿。楚浩，你疯了！这姓楚的竟敢勒索中州陈家的老爷子，简直自己找死！这下用不着我跟郑少出手，你就要死无葬身之地！哼，年轻人贪心不足蛇吞象，老夫承认这千年血玉价值连城，但要说它值40亿，你是把老夫当傻子吗？我刚才说过，这枚血玉对别人来说也就值点钱而已，但对你来说，我报价40亿，你还得谢谢。你放肆！老夫活了一辈子，还从来没被人如此羞辱过。今天要是没个说法，你出不了这个会场。哼，其实也没什么，就是这枚千年血玉能延寿10年。这枚千年血玉能延寿10年。楚先生，您刚才说的是真的吗？这枚千年血玉真能让我延寿10年？我一眼就看出你大限将至，把地龙草这等宝物拿出来拍卖，应该是想找到识货的高人，让你再多活一段时日，没错吧？先生慧眼如炬，正是如此。陈老，你可千万别被这小子骗了！区一块古玉，怎么可能让人延寿还是10年那么久？没错，正常人佩戴此玉，最多只能百病不生，活得长一点罢了。不过他自己都承认了。陈老，你都100多岁了，就算是武道宗师，也该死了！你给我闭嘴！请先生救我！越是位高权重的人，
越是害怕死亡，这是人之常情。所以我这次回来，才要带着家人集体修仙，全部走上长生大道。你很幸运，遇到了我。服下此丹，延寿10年，运气好还能再多活几年。你再付我20亿，划算吗？划算，划算！别说20亿，就算您要我全部身家，也是我的荣幸。陈老，你疯了！玉怎么能吃呢？这玩意儿有毒的。信不信在你。我信。楚浩，你完了！中州陈家可是龙国勋贵，骗到他们家老爷子头上，陈家知道了，定会将你挫骨扬灰。是真的，我真的年轻了10岁，这不可能！不可能！我一定是在做梦。一个都快老死的人，怎么可能瞬间年轻这么多？这不科学！多谢楚大师，让我能多活10年，大恩大德，中州陈家永世不忘。公平交易而已，用不着行此大礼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把那株地龙草拿来给楚大师啊！这是我们陈家的至尊卡，您能随时从里面取出20亿。另外，拿着这卡，我们陈家所有的产业都会对您免费开放，请您收下。清雪，你收着吧，留着给你和女儿当零花。哎呦，我的傻妹妹啊！关键时刻发什么呆？你没听见吗？这是好妹夫给你们母女的零花钱。大哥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20亿的零花钱，这梦我也想做啊！傻妹妹还不明白吗？楚浩他发达了，从今往后再也不会有人敢欺负你跟可可了。楚浩，我们回家吧，可可还等着我们呢。好，回家。这个该死的，竟然看都不看我一眼，简直欺人太甚！那块千年血玉原本可是我的，我的！该死！我杀了你！当着老夫的面对楚大师出手，找死！陈老，这是我跟他的私人恩怨，老夫管你什么恩怨！从今天开始，谁敢跟楚大师作对，就是与我中州陈家为敌。姓陈的，你们陈家再厉害也远在中州，这里可是江城，是我们李家的地盘，你还想一手遮天不成？李远志这个蠢货，楚大师刚刚才给陈老爷子延寿10年，他就敢对楚大师动手，简直是找死！楚大师救命之恩无以为报，此人摆明了要对您不利，要不要我出手灭了他李家？跳梁小丑，你看着办吧。是。你要干什么？通知家族长老会全面狙击江城李家的所有产业。不，你不能这么做。7天之内，我要看到他们李家彻底破产。楚浩，你杀我儿子，灭我家族，我跟你不共戴天。你们李家欺我妻儿3年，以为我会放过你们吗？等你去找郑旭，我就能通过这张符找到你们，到时候把你们这些余孽一网打尽。李家主，这就叫自作孽不可活。你们李家空出来的产业份额，我们庞何两家就笑纳了。楚大师，等等我老头子！找郑公子，现在只有他能救我，只有他救我李家。裘大师。郑公子让你来给我买地龙草，多简单的一件事，你居然让楚浩买走了东西，还赚了几10亿，得了京城陈家的人情。你说你堂堂李家家主，怎么能蠢到这种地步？裘大师息怒，我们还有机会把地龙草抢回来。说，裘大师，你有所不知，郑公子这次派我来，就是想请您出手干掉楚浩那个狗杂种。只要杀了他，地龙草不还是你的吗？哼，你捅的娄子，让我来擦屁股。我。还有，
陈江那个老不死的也是武道宗师，加上楚浩这个天级高手，你让我去是要杀他还是杀我？我不是，我没有。不对啊，大师，你怎么知道楚浩是天级高手？你调查过他？还不算太蠢。我给何德山下蛊，就是那个小子坏了我的好事。原来裘大师，你跟那小子也有仇。打电话给郑公子，要我出手可以，但要确保万无一失。他们郑家的老祖也要出手。2大宗师联手？不，是3个。这是我们邪巫教世代相传的神蛊，天级高手吃下去，能在短时间内突破宗师。你不就是天级高手吗？这个，我恐怕承受不起代价。放心，一点儿也不痛苦。这些人好狠毒的手段，居然要集齐3个武道宗师联手对付楚大师。可惜他们不知道，他们的一举一动，楚大师都听得清清楚楚。王八蛋！原来这个仇大师就是下蛊害我爷爷的人。楚浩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宗师不宗师的，来多少都一样。等科科炼化了太阴之气，他都能一拳一个。什么？科科，这是爸爸给你炼制的9转圣阳丹，吃了它，你就能跟孙悟空一样无所不能了。爸爸，我不要变成孙悟空，我喜欢哪吒。好好好，快吃吧。楚浩，这怎么办？还没修炼就踏入筑基境，科科不愧是传说中的太阴仙体，看来要不了多久，仙界就要多一尊女帝了。这是残留的太阴之气，正好助我恢复修为。老祖，这次您可一定要出手，否则让那个楚浩成长起来，非但我们郑家在东周的地位不保，说不定还有灭族之祸。淡定，区一个天级武者，就让你吓破了胆。看来你这家族继承人的身份要重新评估了。老祖，不过在那之前，郑家的颜面必须保住，那个叫楚浩的必须死。多谢老祖！3个武道宗师联手，楚浩，这一次我看你还怎么嚣张！白痴！我平常是怎么教你的？对付猎物一定要不择手段。你以为我们3大宗师联手肯定万无一失？万一出了什么意外呢？那老祖的意思是，叶晴雪不是给他生了个女儿吗？把他抓起来，还没交手，我们就已经立于不败之地了。老祖高明，到时候我要让楚浩那个狗杂种原地自裁。太阴之气果然奇妙，只是炼化了残留的一天，我的修为竟然就恢复到了金丹期。楚浩，你终于醒了，快换身衣服送科科去学校，晚上你再去接他去培训班学画画。爸爸要迟到了。上学？我堂堂仙界帝尊，刚回来就要过上鸡娃的日子了。愣着干什么？搞快点！放心，有我在，迟到是不可能迟到的。怎么样，老公没骗你吧？楚浩，你失踪10年，真成神仙了不成？天上神仙300万，见我也需尽低眉。好了，乖女儿，赶紧去上学吧。爸爸妈妈再见。千雪，自从我回来，我们还没过过2人世界呢，要不趁着今天的机会去逛逛街？你还有心情逛街，就不怕郑旭那帮人绑架科科，拿女儿来威胁你啊？科科现在可是筑基期的实力，他们要是真找上科科，那就是老寿星上吊，找死。
楚浩、叶清雪，没想到我会出现在这儿吧？为了抓住这个野种，我可是在这破地方等了一晚上了。郑旭，你放开我女儿！可以，只要这个狗走种跪在我面前自裁，我保证这个小娃娃安然无恙。否则，我现在就摔死他！乖女儿，妈妈有没有教过你，遇见坏人要怎么办？打他！小屁孩，给我安分点！废物，连个小娃娃都抓不住！小屁孩，既然你找死，我现在就成全你！坏人欺负我妈妈，我打你！可可，你没事吧？有没有哪里受伤？妈妈，我没事，他好像有事。这不可能！你一个小屁孩，怎么可能这么厉害？我可是天级高手！在我们父女面前，什么天级高手都一样。是你把一个小女孩打造成了武道高手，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想知道，下地狱去问阎王爷吧。楚浩，你以为你赢定了？为了让你死，我可是给你准备了天罗地网。今天你们一家三口插翅难飞。我知道，你找了3个武道宗师吗？你怎么知道？难怪我孙子被逼到如此境地，你果然不简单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你也是武道宗师。死到临头你还嘴硬，3大宗师联手，整个江城无人能敌。楚浩，今天你要能不死，除非你是神仙下凡。巧了，我还真是。你们2个怎么回事？既然合作，就该使出全力，关键时刻还藏着掖着，要让这小子看笑话吗？我已经用全力了。这小子有古怪，绝不是普通的武道宗师。我女儿发话了，你们3个打算谁先死，亦或者一起死？这是什么鬼东西？虚空成剑，这是传说中的手段。这小子竟然是传说中的大宗师，这不可能！井底之蛙，以你们的眼力见识，也就只能猜到所谓的大宗师了。可惜，就算你们3个都是大宗师境界，在我面前也都一样。不可能，这世上就没有比大宗师更厉害的人，这一定是障眼法。还愣着干什么？都把压箱底的绝学拿出来，我就不信这小子能挡得住我们3人联手。可可看好了，爸爸这一剑会很帅。这不可能！爸爸好厉害！这不是凡人能有的手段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3大宗师联手，竟然连楚浩一招都挡不住。他失踪10年，到底得了什么奇遇？难道我郑家在他面前真的就是个笑话不成？魔鬼，你是魔鬼！郑旭，你他妈到底招惹了一个什么怪物？老子被你害死了！郑家欺我妻儿，逼得清雪母女离开叶家，整整10年流落街头。李家助纣为灭，害得我妈断腿昏迷，我妹妹差点被横死街头，这就是你们要付出的代价。郑公子，我让你走了吗？楚浩，我错了，都是我猪油蒙了心，才会跟你这样的高手抢女人。你大人有大量，放我一马。我还是喜欢你之前桀骜不驯的样子。
楚浩，只要你不杀我，我把郑家的全部家产都给你，我们东周郑家富可敌国，你能得到几十亿、几百亿的财富。钱，只要我想，唾手可得。你这罪魁祸首，该为你做过的那些事情赎罪。清雪，过来。冤有头债有主，他害得你们母女流落街头，过了10年苦命日子。现在我给你主持公道，他的命交给你处置。我，楚浩，我好歹也是天级武者，你居然让一个女人来羞辱我，简直欺人太甚！你真以为我会站着领死吗？站着跪着都一样。相信我，去出口恶气。好，姓郑的，知不知道我想抽你很久了？知道又怎么样？要不是你老公在这儿，你以为你能碰到我一根头发？你根本就没练过武，怎么可能这么快？我让你找人撞我老公，这不可能，我可是天级高手。让你绑架我女儿，让你欺负我们叶家。爸爸妈妈好凶。妈妈不是凶，只是受了太多委屈。等她发泄出来，我们一家人就可以开启新生活了。叶清雪，杀人不过头点地，你再敢杀我，舒服。老公，我们现在去逛街吧。好，可可，快去上学吧，爸爸妈妈要去约会了。爸爸妈妈，你们这是有异性没人性，可可没人头，好可怜。可可不哭，妈妈不疼你，庞阿姨疼你啊。还有我呢，和阿姨做你干妈怎么样？小师妹别哭，师姐给你糖吃。你们怎么都来这儿找我了？哥，你可别自作多情了，我们可不是来找你的。就是，我们都是来看我大孙女儿的。乖孙女，这是奶奶给你的红包，快收下。这是我的，我的。老公，要不你自己去逛街吧，可可上学还有一会儿，我带她在附近玩玩。不是，我堂堂仙界帝尊，才回地球几天时间，家庭地位就这么没了？